你要晓得，母老众多对景波组有多重要。为了这1年1次的母老盛会，凌晨4点就起来收拾打扮做准备，迎着朝阳出发。全村男女老少自发组织迎宾，不管平时多漏搜，但是今天所有景波人都必定是盛装出席。节日真的多，但总体来说，最忙的还是我们汉族。哪个义务节日嘛，比哪个都忙。即日灭日，瑞丽市蒙秀乡蒙店水母老场大跳，抓紧时间来。